这各位顾问、各位同事、各位前人，大家晚安。祝你晚安。所以讲，时间咧过够紧的，安尼一年过一年，到中秋过咧，就要到，就要过年啊。所以咱爱了解讲，修道毋是咧修假，即嘛修道，若无讲真心实意哦，但偏容易就会当去。哦，安尼讲安尼一日过一日，哦，好安尼会当时安尼想讲，咱咧兄弟姊妹遮尔济。咱拢袂晓通讲，即嘛是要安怎做？第一爱度人，你若无度人哦，安尼一日过一日，你爱甲看。像阮安尼，一条道路，我较早有咧算你小啥，较早有咧少年家呢。即嘛车老爷爷呢，人拢叫阿伯，有咱叫阿祖安尼。我毋知，所以讲咱大家拢着爱真心，爱你去修，爱去练，无修无练。偏容易手迄就袂当去，这毋是咧讲大家咱安尼咧讲的尔呢，毋是安尼尔呢。所以咱大家真正爱真心一力，爱普度众生。咱来这人间是为了遮创啥？咱离这天道降世拢无人知影呢。若无遇到语言的人甲咱度化，咱真正拢毋知。哦，咱来这人间是要创啥？毋是为了遮做遮，咱就是为了普度众生的呢。咱目的是要救人呢，毋是要来遮安尼拍拼、安尼撞、安尼钱趁啊足济，哦，遮后摆啊未开袂了，遮到要转去啊，再拄仔咧规兴占地，哦，安尼迄阵就哎呀啦，所以这时间足短，无法安尼简单安尼讲一句，咱大家了解起来了。我讲这动修道的这个阶梯，一个楼梯就对啦。所以这修道吼，这个咱这个。我嘛，我来写这吼，从我了拢毋免讲啊，我从我用安尼讲较紧吼。所以讲咱还未求道以前，交即嘛有求道啦，你看有啥物差别无？咱迄阵还未求道，即嘛求道了啊，有啥物差别？哦，所以讲咱这老师，这是老师讲的，哦，咱还未求道，即嘛有求道啦，你看有啥物差别？咱看，咱讲起来。啊，还未求道，甲求道了，安尼有啥物差别？安尼，咱大家讲出来无要紧吼，因为这时间足短安尼吼。所以讲老师有讲，在求道以前是天灵性天呢。这个大只写拢相袂赴啊。所以老师讲的讲，咱还未求道以前是天定圣天呐，天定圣人呐。咱即马就是上天哦，咱人哦，这天比咱较高，哦，天比咱较高。咱若求道以后是人定圣天呐，即马人比天较高啦。因为你还未求道以前哦，是天在主权，天较知影。咱即摆求道了啊，咱明理知影讲你安怎做，哦，安怎会使做，安怎袂使做，这上重要。咱若无即摆有诶，拢敢若想讲，遐做咧，随人
虽然要吃，虽然家己变，哦，人讲要吃好势，虽然家己合，哦，要去说，咱即就是要目标，咱是要渡人，要救人个呢，毋是要来遮。我头拄仔讲的，就是讲咱我遮安尼自驾困，安尼尔。哦，人生毋是要来做这工作，咱普度众生，就是咱大家是有呢。要无你敢若带遮饲鱼过饲鱼，你讲我偌济咱会创贵咱个啦，若袂创贵拢，反正我小小个几分钱啊尔啦，也嘛免去计较，也嘛免去比较，拢全免计较。所以咱就是要讲这，所以也袂受到以前啊，不管讲咱在做啥物事情，哦，拢照环境在行。看咱咧安怎做，行到遐做到遐，所以离不了这个善恶，哦，无离开这个善恶，这个善的就是善的，恶的就是恶的哦。哦，这未搞一路，你若安尼今仔日若安尼做咧，要问仔在，就比如讲，这拢我的呢，哦，这拢送的。这拢送的，统统毋是咱的。这间老厝，这毋是咱的呢，这毋是永远的因的呢，这嘛毋是因的呢。哦，咱这逐项拢假，逐项拢假。敢若送的咱的零食，把咱点去点咱的尔，像咱的零食，咱的交咱的电烧啥，你的电吼，你若走对电拢去，伊会断呢。咱对迄一风电去，伊会光呢；对收音机去唱歌呢。咱若对迄个电视机，我有节目人出来呢，哦，迄就是啥？就是冷笑，迄个就是真的，哦。像这个王爷妈祖，这身王爷你甲请来，这身是假呢。你若毋相信，甲沙去，甲兄伙哦，后尾滚迄个滚水，原来会滚呢，哦，迄种假，你甲破了，反正我在这倒呢，哦，还佫一个真的呢。迄个真诶，咱无当去看。迄王爷，我若一个真诶，甲一个假，简单小声，咱嘛两个人。即个假，即拍表会表个，即哦，即种假，哦，干迄点零钱安尼尔。所以讲，像一台车呢，你一台车要走去倒，哦，你问个车链啊，讲链啊，你要走倒，无效，你问个司机讲我要来学做下甲中州，即台车会走对下甲中州去，袂走对麻豆去呢？咱若这台车若讲要去下甲中州，还佫驶对麻豆去哦，这司机就有问题啊呢。哦，你若国土若在腰，哦，咱国土若在腰，这两起脚要行对去，会行对厨房去，袂行对电锁去。你若国土你若来在腰，你若走对电锁去哦，安尼这头就迄款阿达的啦，就安尼小声啦。所以讲真假爱分辨，真假你若毋知影，你甲看，当然我遮你甲看，安尼这拢做假。事实这拢总假，干来零成咱的，哦，你讲我这电，你开关甲切来，又火去，火去你要甲讲电拢歹，无歹，无电尔啦。你台车停到车停咧，司机若落来，迄台车袂走，你敢袂使甲讲啊车歹哦，无歹，无司机尔，哦，迄人死人有死无死，零成走出去，哦，零成走去尔，这个体吼，你甲看。拢好好，啊，无讲欠长啊，无讲欠北来，还是讲欠这迄种无欠，完全拢无欠。安怎在灵鸟伊就是灵性走去安尼尔。啊，所以咱即阵诶来看到人死去，我会惊，迄是毋通讲有点咧惊啦。到迄个灵走出去尔，较无，安尼迄个脚骨啊是要爽啦，迄脚骨都无用啊，迄脚无作用啦。哦，所以咱人生就是有遮讲真假为真，这上可怜。哦，真假为真就是安尼，有看到的讲迄咱的，无看到的讲迄不是。哦，所以你大家爱去个详细去个了解吼。所以即摆咱就是照这个环境在行，所以呢，咱离不了这个善恶。啊，这善甲恶，这是咧因果轮回。因果轮回呢，这就是天定性理。哦，所以咱随咱的随缘，随咱的自然，咱咧走。所以你若遇到的人，哦，你就爱有遇到了，后，你就会当明白咱这是非。啊，你若明白是非的人哦，伊就会知影分辨善恶，哦，善恶伊拢会当分清楚，所以会当起恶向善，哦，咱在这个有形的中间啊，会当改变咱的环境，哦，达到这个至高的这个修为。
所以无形的因果呢，会胜过即个有形的造化。哦，即无形的哦，迄因果是你无当去看，但是有形的造化就是咱咧做的。咱咧做，你若无详细哦，咱嘛袂当了解讲，这叫毋知有犯罪无，也毋知有因果无，哦，也毋知会去害人着要。咱若有不想着讲我袂去害人，也会去救人，迄就佫无共安尼。哦，所以咱的心，咱的灵，爱有迄个啥，迄个智慧。你若无智慧呢，你甲看，咱讲聪明智慧是两路差。遐聪明的人是知晓，哦，伊是紧牙，哦，像一张树啊，安尼好暗沙沙，安尼足看，足好看。哦，迄毋是真正的智慧呢。那你若会当，甲伊即个聪明甲知晓是无共呢。你聪明是聪明误呢，你个聪明的人，伊袂晓想，袂晓做。那你若有智慧的人，人讲，你若会当有智慧的人，迄100年的枯木都会开花呢。哦，你若去互枯起的树啊，抑佫会开花呢。安尼有智慧的人就是安尼。那你若无智慧的人，毋是咧，甲伊当做讲这是啥？哦，聪明甲你讲聪明智慧，迄两路差无同呢，无同。哦，所以咱要做善佛，也要做众生，拢是一粒心。啊，这粒心会当做天堂，嘛会当做地狱。哦，一心嘛会当做地狱，也会做天堂，也佫会做神，也做鬼。哦，拢是这粒心，这粒心千变万化。哦，万了久啊，若去人遐就讲去这边的话，咱若对这边的话就要讲这边的话，迄拢总无同。哦，所以讲这一切拢是咱来做化。哦，咱若报应的人，你若有去迄落做来，迄因果的报应呢，你若想讲，哦，你若报应的，迄话若做了毋对，去害人，那这报应的哦，这紧甲慢的。哦，见甲慢呢，后迄落天数会现报，了嘛有迄落讲安尼，只是做错咧，后是得报的，原来有。哦，你甲看前世，上往前世因今生成正时，上有来世过今生成正时。你看看过去的先辈拢讲甲安尼，一清二楚。老孙来到第二讲甲安尼孝呢，讲甲安尼哭呢。讲咱人间的人体拢敢若拢有着贪，哦，贪嗔痴三毒，贪就是贪毒，贪袂赢。痴就是痴来，哦，所以一切拢是啥？拢是贪婪、贪淫、盗、贪淫、盗。所以咱就是讲安尼，拢贪，贪就是咱讲贪着软鸡鸭，哦，迄过去的人安尼讲，所以咱拢毋通去贪人，也毋是咱的，咱就莫去讲体，哦，一切咱是做的即个原则，就是爱做这个代志。所以你若佫讲出这因果来咧，你讲想讲这做啥？咱这种满国吼，哦，种稻啊，你若迄落紧的较慢的吼，你若想讲迄落稻啊啦，哦，切啊就对啦，切啊是迄落土豆啦，这拢头几个月啊，就会当看啦，看人咧收成啊啦，哦，就当看收成啊啦。呀，你若咧葡萄啦，还是红果啦，迄落栽足一年的，哦，足一年的，才会当看着。所以这就爱经过足久的时间，哦，人讲种瓜摘瓜，爱种豆摘豆。你若种瓜，袂讲变菜瓜啦，袂安尼啦，吼。你若种土豆就是土豆啦，哦，你若种土豆就土豆互咱，哦，种瓜啊就变瓜啊。啊，你若种瓜啊，若佫变牛啊去吼，安尼这就毋是，这就是天道定的啦，哦，就一定的定理啦。哦，所以讲，咱来经过安尼吼，哦，种瓜滴瓜来讲过吼，了你若想讲，你若种什么因，就得结什么果，哦，咱若安尼快较慢的关系尔，绝对拢爱报应，若无报应哦，迄天地就无公平啦吼。所以讲，咱爱了解讲，咱这个做种什么瓜就种什么果，种什么果就什么果。所以讲，咱人生这个前半段，哦，种什么因，结什么因啦。甲你后半段是着佫无共啊哦。哦，你若种什么，你若做什么果，你着结什么果。哦，恶果就是恶，恶就是果，哦，这一定的定理啦哦。
所以咱大家爱了解讲人生来而且是安尼哦。所以讲，咱若前半段若种什么因哦，甲后半段不得着什么果，哦，迄着一定的定义哦。所以讲，咱修道以后就是走咱人生的后半段。咱后半段就是咱即马咧做的哦，人生的前段就是咱种啥物因，啊，即马后半段反正得什么果，哦，迄家己拢知影。我今仔做偌济什么代志，我去欠人偌济，抑我搁害人偌济，哦，这拢是走不了啦，走袂去。你人生是你今路甲做健康，你今仔日做的后悔你甲看，绝对走袂去。哦，所以讲咱有做，咱修道爱先用啥呢？用这个爱拄这个10恶，爱行10善，10个恶，也10个善，也修5戒，也行5常。哦，这个10恶就是啥呢？10恶就是恁来详细听啊，你毋当拄哦。我是安尼，因为我即摆income较重，也拄好做。哦，用讲话咧讲话拢讲较袂好势，所以你着爱详细听啊。10恶就是啥？迄口4恶，4恶就是啥？欺负就是啥？讲个奇奇怪怪的话，哦，也有说甲迄个啥妄言，讲白贼话，哦，讲白贼话，迄白贼话咱袂使讲出来。哦，也恶口，人讲人个歹话，也骂歹喙，也讲骂，讲酸，也酸的吼，也互人安尼欲神无主，害咱规暝拢袂负责。即做大年天呢，你毋当安尼共欺负，一人毋甘愿，也着安尼好相讲哦，你安尼甲我欺负哦，我拢毋甘愿，规暝拢袂负责。真正人甲你欺负一个吼。你规暝困袂去呢？迄欲神无主呢？哦，迄一定的啊！无可能讲，当下甲你选你甲我说说哦，多少哦？安尼这个会上好啦。迄你若甲你选一个，你搁选三个，安尼迄要讲迄人做生路咯，困难。拢爱让人，你若讲来，即个都互你啊！哦，车队，安尼这个。度量，这个做生意啊，即阵迄也会使，这拢我的呢，这人拢我的。哦，咱我的啥话咱就，哦，所以咱爱了解讲啥话咱就无去样啥咱就啦吼。再过来就是恶口，用舌，一个喙讲2个字，哦，一个喙斗2个字，哦，拢全部在哩啰，全部在讲啦，全部在骗相啦，在讲歹话，哦，这讲歹话哦，这是袂使呢，哦。恁毋通讲人后壁话咧，讲是非话咧，迄是非咧，迄是拢做大年天咧，恁若毋相信哦，恁金龙甲做假，共款恁做偌济代志，啊，反正得偌济果，得偌济迄拢袂顶大啦。也若心咧，心有3恶，贪嗔痴，哦，贪就是贪毒，贪袂赢，哦，痴就是痴癌，哦，啊，这就是啥？哦，这就是3毒，这3毒就是地府的3条筋咧。好，这足可怕咧！毋当去贪人，毋当去害人，也毋得欺人、惯刑人。你若惯刑人哦，你就毋免，你若安尼修道就毋通修啊咧。你若去讲人是非，讲他生老话，这嘛毋通修啦咧。迄不修的哦，你就从个对这个道的形象就歹去安尼。哦，咱就拢逐项拢猫人，也逐项拢共哦帮助人，去帮助。哦，迄是咱应该会做的。咱修道人就是要做这个工作咧，毋是干那哦安怎你大家讲不完，讲先赢哦，你别当安尼咧。哦，世间也有袂晓空个咧。哦，咱就真正拢爱闭心下去，哦，爱搁做客气的，哦，做反正谦虚的，哦，爱修道才有完成咧。哦，当然咧，甲咱念，你讲啊，歹势啦。你若讲啊念就，你是咧要念安怎？总一个要搁行人输赢咧。你有看迄落足济哦，哦，迄足济讲袂了啦。一心有3恶，杀盗淫，哦，杀嘛是讲自杀啦，要嘛是暗杀啦，要嘛自杀啦，哦，你杀就是拢杀。还是自杀的嘛，拢小
像迄落满头一个迄落，迄工看迄落啥，看一款迄落说，我在甲伊讲，伊在甲我讲，哦，迄新米人哦，两个翁仔某啊，拢安尼。我讲安尼是安怎？遐都安尼，我讲是安尼啥？我讲是自杀啊！我讲安尼是安怎来自杀？遐都一个都为着啥囝，去互翘去安尼毋甘愿，安尼上袂开，安尼啦。遐一个是讲钱去互倒去，也毋甘愿，安尼啦。我讲哦，安尼就是自杀咯。我甲讲一句讲，真若自杀的人上可怜，安怎可怜？你自杀一届哦，爱你转世100世呢，还爱搁自杀呢？哦，这是足可怕的，咱想讲哟，都安尼无看到落啦，阮大嫂开就转去啊，无通遐好下啦，无通遐好下啦。咱爱顺其自然，咱讲哦，我都想袂开，都甲安怎都安怎。所以迄个，你讲我听，迄个我咧甲伊讲，我讲，咱做人哦，爱有原则。咱就拢安尼，万一讲家己去计较，就有这代志。也别人代志拢想会开，放会倒，安尼这就是一定的功夫呢。咱若无你若无哦，即阵的人他会当讲互你安尼遐连事业呢无啦。哦，这叫做实现啦，无实恶啦。即卖实现就是啥？不杀生，毋通杀人，毋通吃人。即摆鸡仔鸭就要甲抬，哦，就抬，你啊来做鸡做鸟无了事，我赶紧甲你抬，你去出世好个人囝儿，哦，你甲看，较早若咧抬鸡拢安尼呢，我就要，较早阮阿嬷吼，我咧会记一个，迄鸡仔杀来，就要甲抬，就咧念啦，哦，都艺术咧甲念咒呢，咧甲调声呢，讲我。做鸡做鸟无了事，我赶紧甲你抬，也你做好个人囝儿，为咱叫王永庆做囝哦，迄毋是遐毋做遐好个啦，哦，所以讲迄杀生哦，迄是你毋通当做下呢，迄杀生就是咧杀啊，咧杀。这叫做内啦吼，内底的人啦吼，遐内底的人就是肉啦。咱杀生你甲咧食肉，迄肉吼，迄肉你甲看，迄是拢食咱内底的人呢，哦，迄叫做肉呢，哦，遐迄个咱所食拢食着咱家己的祖先呢，食着咱的囝儿孙呢，迄毋是食着，迄拢毋是食着肉人呢，哦，迄有一个啥呢？有一个迄落原话吼，我即摆安尼，咱再讲一下，无迄台拢袂。迄一个原话吼，你要娶新妇，也着去请一个师傅来讲师傅啊，我定是要娶新妇哦，你来互我请啊。迄个师傅讲，哦，你请哦，好啊好啊好啊。即摆时间一个到要去互请吼，口网歹咧，还着一直行去到遐，佫一只羊仔人摆伫遐。要甲抬，迄只羊仔就咩，师傅啊，来救我咧，来救我！迄个说，迄个师傅有甲算看咧讲，唉，可怜啊！用口不修，必触花流。你两支口迄阵毋知人抬，毋知人收，即阵我救不了，我无法度去救你，因为你是羊仔嘛，随时人拢要甲你抬，我若甲你放弃，人嘛要掠去抬，所以请羊仔从安尼徛着安尼尔就讲啊，咱从安入遐甘愿啊啦，甘愿清洗。伊甲你讲，你两支骹迄阵两支骹你毋收，甲4支骹啦，哦，人就要甲你抬啦嘛。即摆即个师傅哦，较晚歹咧去到迄个原话遐，到迄厅门口遐就安尼甲看去。哦，咱看一个讲，可怜啊，可怜。安尼吼，今仔日我要来互伊请，也甲
用伊个慧眼啊，就甲看伊讲，哦，今日这孙啊要娶某，这个某是啥呢？第五代的祖妈，来互伊出去做新娘，要互因个孙啊，干仔孙都娶的啦。哦，迄个师傅看一个讲，哎呀，啊因果就是安尼啊。即摆搁我看对头前内底去讲，哎呀，迄两只猪吼，就是第9代的老爸，第6代的迄个做老母来传世，来伫遐，互伊抬咧做猪吼，伫遐咧拜啦，伫遐拜。哦，我看咧讲，哎呀，可怜啊，可怜！搁我看对因的迄个厨房去，哦，6000花鼎花，6000就是啥？菇啊、鱼啊、姜啊、有啊、母啊、鱼啊，遐规大堆，迄拢是，哦，拢是伫厨房底互人，要请人客遐个啦。迄6000花鼎花，迄6000个咧，哦，你甲看，安尼从安尼迄书看咧讲，哦，可怜。人生就是因果的轮回啦，因果的轮回啦。哦，你甲我安尼娶一个某，咱劳动遐尔济人，还佫迄个说啥？迄款就说迄因果迄个牵缠。哦，迄种我甲你讲咧，拢是食着咱家己的啦，拢无去刣着别人，拢刣着咱家己的啦。哦，祖先成吃是大人来，咱佫吃对咱家己来，佫吃对囝儿孙去。所以讲，所食就是吃着啥，吃着咱家己的肉，无去吃着别人。哦，迄个因果轮回，所以这实际上是一件足可怕的代志。哦，所以讲，有这第一，哦，不杀生，不偷盗，毋通去讲偷转车，去讲偷摕物件。哦，这查啦，小声啦，你袂使做贼子。哦，你若做贼的人哦，你后出是哦，交几辈呢？交几辈迄个利息呢？哦，你毋知想讲，我甲你，人无看到，还着要甲转车啦，还无着甲当做讲，这人可能无要转啊，着要甲歪倒，哦，这你爱知影呢，哦，所以讲这种偷盗啦，不邪淫，哦，这把恶淫为首。哦，所以袂使这个歹习惯的，毋通这个毋通做。不讲理，哦，不讲理，迄个说无正当的、无好的话毋通讲，还佫不杀对啦，不良心啦，还不恶口啦，不欺负啦，不贪欲啦，不侵害啦，不邪见啦，这叫做十善啦，吼。咱若去十善来当安圆满，安尼就会当脱离这个轮回啊啦。咱若无你甲看，拢爱去轮回咧。迄轮回吼，迄个老师讲啊，讲即回若无归位吼，爱佫去轮回咧。爱轮回偌久？129600年，才一届机会天道降世。啊，你若去轮回吼，改头换面咧，哦，改头换面。狗啊变狗啊面，遐人变人面，遐猪啊变猪啊面呢。哦，这是叫做六道轮回，这个好根呢，这是足烦啊嘞。哦，大家嘛拢足毋敢去个呢。所以讲，这轮回是做一件足痛苦的代志。我听这讲安尼，因为像迄狗啊会讲狗啊话呢，猪啊讲猪啊话，咱听无尔呢。我较早嘛有讲过啊。台南一个朋友，因隔壁是只军粮狗哦，差不多遮大车，啊，遮大车吼，伊即摆就安尼，哦，3顿食饱，就无歹狗啊啦。啊，即摆闲也要食，就歹狗啊来，啊来就甲中午吃咧，问仔菜佫看互吃咧，食饱无歹狗啊，拢无看。甲伊豆要吃。要食饭的时间，狗啊就佫来啊！一来即摆食饱就佫转去，就无看狗啊。安尼有一天哦，这个头家从安尼徛倒来去市啊，去买物件，遐看足远的。
迄只狗啊，都我的啊，太拢伫人，伫那剑顶啊开，伫遐咧顾，啊，即摆伊就问隔壁人讲，迄个只狗啊，敢是因饲的？毋是哦，听伊讲拢咧甲伊报问哦，遐食饭拢毋免着食哩，拢毋知去对食哦。啊，时间到，就过来甲顾哦，甲顾咧，即摆食饭时间就搁等去哦。即摆迄只狗啊，等啊到就讲好啊，我安尼饲你，拢去咧甲顾着。啊，即摆我安尼拢咧甲你饲，甲你迄好，营养就来，我用个食个狗链啊，就来连起来就夹啦。哦，夹到迄只狗啊，咧爱鼻叫我，叫咱人小声咧，我咧酸咧叫咧，就讲你狗顾甲咧怎样安尼？迄只狗啊，营养，讲差不多半点外。迄狗的狗粮就来啊，来就甲迄个头家讲头家，哦，你安尼吼，我头拢全要放弃呢。你敢知影？哦，你前时欠我30万呢，30万呢，我无甲你讨啦，你搁来甲我讲，安尼吼，迄狗粮一个掀起来安尼，看到迄只狗啊，狗粮安尼行到骹手啊边煞。问仔在一个精神咧，哦哟，我前时就是欠迄只狗啊30万哦，好，即摆问仔在吼，就安尼款足好诶，互伊食，哦，拢迄鱼啊，拢煎咧，咧用迄个安尼煎啊，香港饭，还好食到那流出去喏，即摆就好食。迄只狗安尼食咧，好欢喜甲。然后迄只狗啊，迄灵过来，哦，头家啊，你用遐好我食袂使啦。啊，迄个用个迄鱼啊，拢过千咧，食甲香港饭安尼。我30万啦，sao你安尼咧，互我食哦，30万毋免有了，我过来食了啊，我来食了，我来爱再食安尼，安尼，只狗嘛，迄头家问仔真是诚实讲，哎哟，安尼真正这狗啊狗粮，哦，真正伊讲话尔，哦，迄人拢知影，人拢知影，从来。哦，你安尼甲想，这因果轮流是一件非常的即个可怕的代志呢。你毋通看讲，人若帮助咱，咱就爱搁讲回哦。咱毋通安尼甲人安尼迄，这拢总袂使哦。迄毋通欠人的情，欠人的情哦。所以恁大家拢着爱注意，咱大家拢着爱真正爱勤洗洗练。即摆咱就是要是办道的，毋是要来遮。我甲你讲的，到这安尼吃饱饼的，是安尼，所以咱爱了解这个代志。所以讲，咱这有这个啥，有在甲恁讲这个轮回，这个果报啦。了有所讲啊，讲无期啦，这嘛无啥物奇怪啦。哦，所以咱就爱真正真心爱去打拼，去度人，爱利己利人的代志。哦，爱利益众生，爱利益咱家己，爱利益众生。众生若无上我，咱嘛袂当上我呢。哦，所以讲，有诶就是咧问讲，哦，啊你是咧烦恼啥？烦恼众生袂当上我尔啦，众生若会当上我，咱就是善论啦。咱若善论，众生若要当上我，咱就安尼去轮回啦。哦，所以咱大家，咱爱为着众生，毋通为着咱家己。哦，为着兄弟姊妹，这上重要。哦。所以佛者以时为德啦。哦，咱若有钱的人，咱来布施，咱有布施就有这个德行。啊，你若无这个德行哦，逐项拢空去呢，拢空去呢。咱着有德行的人呢，咱这个灵光足光咧，即有三光咧呢，阳光这个和光，加这个灵光，这三光咧呢。哦，你毋通看讲即个头壳呢，即个头壳，咱即个头壳是咱的灵性，即个头壳呢，即个神就是头壳呢。你若无即个头壳袂活呢，你若骹若减一起，还会活；骹手啊，甲减一起也会活。哦，目睭，你若即个头，你讲有看到迄个无头咧行路啊？迄无头迄人袂，哦，迄无头绝对袂活啦。无头嘛袂当，都迄灵性就已经脱去啊。哦。这逐项拢放弃，也袂活，无即个头袂活。迄个心都袂当，搁再换心咧。即摆
我听伊讲，即摆美国还是对遮咧研究讲，即摆心脏哦会当换啦，会当用迄个燃烧来换啦。哦，后尾换都会当，迄胃都会当摕起来，就当拢会摕起来，干那即个头袂当站起来尔。哦，所以咱的量就是遮。哦，咱若有肥的人呢，就爱节线。咱你若无节线哦，就无得。要复修就会当袂得。哦，要见人就会当如苦如苦。咱若见着人哦，咱的人哦，咱若众生咧苦，就咱是想咱咧苦，安尼是啥？哦，所以咱上拄在讲的讲，咱哦爱有即个啥，有要想要富裕复修的人无？哦，啊无咱就这里的所说到讲，哈哈哈，8点2阴天，哦，伊作书爷咧吹啊吹啊，吼，安尼笑到来讲哈哈哈。8点2阴天，8点就是啥？好地养性业意念体，迄就是有这欢喜咱这众生的这个众生的这个就对啦。哦，咱若福寿讲前言，哦，啊你福寿的人，你若福寿的人哦，伊就会当成着伊的缘分，哦，伊缘分，哦，所以这就是讲安尼，咱讲谈。哦，天道行人少，哦，天道要行这条天道的人足少的。遐比地角的日食岛，哦，若要落地角的哦，3000桩，哦，拢3000桩，哦，是地角的足多，要上天道的人足少，哦，所以你着所说毋得咧感叹讲众生哦，拢为着家己，都无得为着众生，善恶拢是为着众生。咱拢为着咱家己，哦，安尼就对啦，吼、所以咱讲，哦，这个天足、人足，哦，拢是咱家己去做的，咱家己做的，天足、人足，拢总是咱去做的。哦，这么过来吼、哦，这买个写啦吼，地爱全靠，你若无全靠的人吼，这个靠若无清。要安怎清？你毋是讲敢若食菜要做清呢？哦，逐项拢爱清，是非逐项拢爱清，也毋通讲人迄落啥，迄落说迄个闲话话，也是非的话，迄拢袂使讲出。哦，就是爱清口，清口就是进到以后呢，咱爱修道，要修道拢总有7个即个做啥？迄个阶段，哦，7个阶段啦吼。7个阶段，第一就是啥爱清口，这清口就是啥？第二才导人，再来才做讲师、写字堂、开放、人才，甲3、4平的，这3项的成绩最快的在导起，这7项就是要会当做佛的上紧的所在，上紧的，咱也会当积功累德。这个方法，爱首先爱清口，你若无清口，
你就是当讲第一步你若无去，你第一步若无去，就袂当去啊。第一步若无去，就袂当去啊。所以咱第一爱先考，先考就是当话讲心若好就好了，好去食菜。较早的人嘛咧讲，心若好就好，咱就去食菜。要食菜嘛是表示修道，要若食菜就会当修道，会当做份羊仔啦，迄落牛啦、兔啦，迄嘛拢食菜。是讲食菜表示这修道啦。其实咱做食素食的人嘛，毋是讲好毋好的关系啦。就是爱了解因果的健康身体，先要做的问题啦。所以咱世间上肮脏的、上歹的、上歹的、上就是啥杀生、害命，这上毋对的啦。所以咱就爱老师，咱若要求修不为不杀生，要爱放灭、爱放生啦。像我一个迄落药仔店一个人拢去放生，去放生拢去放生啥呢？去放迄个鳝鱼啦，还无放鸟啊。还有时间我伫院啊，咧讲互伊听，伊甲我讲，我讲你拢咧放生哦？我嘿啊，我拢去买迄个鳝鱼啊，去咧放生，买鸟啊，去咧放生。我讲你放生，若毋是要合去，也毋是拢烧伤。你若要安尼，就不如参考买甲食就好啊。你无同啦，我就是要。你去甲放生，迄做鳝鱼比较大只咧，较大只咧，通食较饱咧，安尼咧就甲我讲恁食菜人拢讲食菜话，阮放生就是要去活的，我去活，若毋是搁掠去刣，啥烧伤，叫我倒请，这到尾啊讲无较纸啦，你甲看上讲，恁遮王爷也伫生日迄生日拢爱用遮大户的，遮大户啊，即马。迄鸡头拢安尼跳，遐为了杀一只迄落安尼甲踢的，遐即马就安尼抬的，遐就特别甲迄，遐即马拜的，遐即马就甲迄王爷讲啊，马祖婆啊，我即有生日我开千几箍的呢，我安尼伊讲千手，还满心受忧，今仔是我的生日呢，遐看一个呢。你生日一个朋友讲可怜啦，你搁甲伊抬落啊！遐3支脚举起来，要求我甲求收。我安尼用安尼3支脚举起来讲，就保庇阮大姑囝养身边，囡仔也要考试啦，咧做生意遐逐项拢无下，你着保庇阮咧大趁钱，顶爱大趁钱。你条件讲一大堆，你只好生日甲摆落安尼，甲你条件讲遐明显。即摆囡仔咧做生意，咧无头路，咧考试考看会调咧，尼条件讲遐明显。伊讲半足保庇所存留，我若今仔搁保庇你所助你安尼做歹安尼。所以讲迄只鸡啊安尼你甲芳咧，伊才甲你讲，诚心拜神，也生日好处去，你神明甲拜咧。遐迄生日你放对去，放去钱所失，放去咱兜站咧，大细安尼甲食咧，含个不开油的啥薄鸡过油的食咧，讲我原来开偌车咧呢，伊讲食咧，你甲看含迄款就做开油的迄落骨头那薄咧，讲我开偌车咧，这安尼你看。无道理呢，真正无道理呢。迄食咧，好有生命。我生命安尼我开这千几箍咧，伊拢无爱对着通得着了。你生日甲芳咧，神就走啊，神无伫遐啦。伊大腿无搁甲你看遐啦，你爱食咧，要上学校，要上学校。我咧遐医生咧是学校，食咧安尼。骨头，食来骨头冻龟山，这足可怕的。还搁再来就是咧讲这个啥，咧讲这
即个说，咱若要求安的人啦吼，你若要求非的人啊，咱不如敬是是非，吼，敬敬是，这省尽是非就对啦。我都更较袂过，爱先尽是非啦，吼，即毋通安尼是非啦，你若有是非就袂使啦。你若食菜，甲食草个咯，同一口，同一支喙咧食啦。哦，你若要学做牵一个人，要讲吹一个人，完了共一支手。哦，你若要牵成一个人吼，不如安尼下就对啦，哟。所以讲，这就是咱就爱安尼，一切的代志都爱做。这时间咧过了，时间过了，还袂过咧，都关键啦，安尼，因为时间太那个，因为这，人讲这个不太人啊，时间会当等，啥会上无钱？哦，我毋知面对人讲，我世间啥会上无钱？一个甲我讲，哦，阮阿嬷上无钱，啊，一个就来讲。哦，一个吼，讲迄是啥会无钱？我讲啥会上无钱？时间上无钱，时间一直过，迄种无倒转来咧，无倒转来。哦，所以讲时间上无钱。讲希望咱大家吼，爱真正认真修炼、修道，哦，咱会当脱离即厝的三途普渡的即个轮回脱离呢。咱若无袂当脱离哦。哦，这敢若即期尔，后期无啊。咱就做师尊师母10个大数都到即回都结束，搁过无啊，8卦都864卦到遮都圆满过去，以后无啊啦。即世若无修，后世无啊啦。哦，所以希望咱大家吼，真正会较拍拼，爱去普度众生，爱度人救人，度人有3分的功德。无袂错诶，无袂错诶。你去度一个人来辅导，还佫有3分的功德，上点佫做咱7分，这无袂错诶。所以希望咱大家吼，爱战战兢兢，爱拍拼，吼有学是安尼，甲咱学做鼓励啦，吼，甲恁鼓励啦，因为学做有法度安尼讲话较袂，起码有较顺畅啊啦。啊，有以前嘛吼。嘛毋知我咧讲啥，我嘛毋知影我咧讲啥，哦，真正吼，恁若有过遐个人吼，都爱做注意个。迄过遐个就是油也无车，即变成安尼，所以我听伊讲，咱途中吼，足侪拢过遐个足侪呢，足侪真正有够侪，哦，所以过遐个恁就爱较注意个。